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十二时辰养生法咧，最后一个时辰就系亥时啦。呢个时候系晚上九点至十一点，完咗之后又系子时嘅开始啦。呢个时间我哋要做乜嘢呢？当然系瞓觉啦。呢个时候如果瞓嘅系人生嘅最大宝，呢个比食任何嘅药都好嘅，因为你瞓觉足，你先有精神噶嘛。你吃得几好的食品，但你不够瞓呢，你都会乌眉瞌睡的。那所以呢段时间最好就睡觉的了。因为这个时候是三焦经当令，是一日最美好的时刻。天地呢就归于宁静，人呢可以享受性爱，可以释放你的激情，然后跟着进入梦乡。而这个时间亦是一个人一日之中结束一日的生活，开始孕育新的生命周期的时刻来的。所以这个时间最好做两样东西，第一件事就是男欢女爱，但是偶尔为之就可以，不可以纵欲，要以节欲为保精，益肾护身为重要。第二呢就进入梦乡了，可以安身定神，养阴育阳，休养生息嘅。咁子时最适宜瞓觉。如果你唔瞓咧，就成日都冇精神，周身唔聚财噶啦。所以咧就一定要瞓足。但系可惜现时嘅人多数都有睡眠嘅问题，一系夜瞓啦，一系咧就系日夜颠倒，夜晚就玩，日头就瞓觉。有啲当夜班嘅当然冇办法啦，但系好多年轻人都系颠倒佢嘅时间嘅，咁但系中医咧就讲究人天合一，白天系属阳，系活动工作消耗精力嘅时间；晚上系属阴嘅，所以呢个时候主要嘅任务就系休养生息、养精蓄锐啦。除咗休息咧，呢个时间系三焦经当令。三焦经当令，我哋要点样去养生呢？三焦是人体的一个大总管理的，三焦经是一个总司令，所以保持三焦经的畅通是很重要。一个很简单方法就可以打通三焦经，这个好像我们敲打心包经一样，但又不是完全相同的。现在跟大家讲一下怎样做，因为心包经我们要打内侧，而这个三焦经是手臂的外侧来的。如果我们要去按揉就不方便了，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拍打。在三焦经最旺盛的时候，即是亥时睡觉之前，你可以站在那里或者是坐在那里，你的动作可以将你的右臂伸向左侧，摆在大约那个腰的左右。咁你另外就将你嘅左手手掌咧，就系由你嘅右肩膊沿住手臂外侧嘅三焦经行走嘅路线向下拍啦。你睇个图就睇到嗰个位置，个动作要快慢适中，一下一下咁拍，要略略用力，但系又唔可以太大力，但系要足以震荡里面嘅经络嘅。咁每次大约系八分钟。当你拍完了之后，就用你的食指去按揉手腕背面，在你的手腕横纹中间那里，你摸到一个地方凹了下去，那里就是阳池穴，你将它按压三分钟。因为这个地方是三焦经的源穴来的，你按揉它可以将气血引到手中三焦经的源头，进而疏通整条经络的。咁当你做完一边，你就换手做另外嗰一边，咁你先至去入睡咧。咁你个三焦经咧就会畅通。而《黄帝内经》里边咧就话，三焦经系主气啊，气血嘅气啊，系人体元气运行嘅通道嚟嘅，亦系人体里边嘅废气嘅出口。三焦经一通咧，三焦功能强大，咁元气运行就畅通，废气及时排出。咁你身体自然健康啦，唔理你系内分泌失调啊、糖尿病、脾胃病、哮喘啊、头痛、头晕、失眠、忧郁症咧，
只要你打通你的三焦经，这些疾病都会慢慢改善，逐渐化解的。所以大家睡前记得敲打你的三焦经啦。多谢你收听。